来，媳妇儿，来个大包头啊！哎呀，大长腿哦。老公，你又做那么多好吃。对啊，只要你喜欢吃啊，我天天这么做啊。哎呦，小两口，日子不过了，吃这么多海鲜。大哥啊，在我们当地啊，这海鲜很便宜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快给我来200块钱的。哎呀，大哥，在我们当地啊，这一张就够了。等会还得交点钱呢，我给你介绍遍啊。扇贝肉给你4包，给你5包啊。荷包肉厚的龙虾尾给你2包，给你4包，给你5包啊。这马上哪行啊？哎，人家不还送紫菜什么的吗？你就这点啊？大哥，这样吧，你给打回来点充机行吗？我再给你加2包鱿鱼须吧，这个比紫菜要值钱啊。12包海鲜2.9，还给你报到家。